产后眩晕，产后头晕眼花，不能坐起，恶心呕吐，甚至人事不知，心慌气短，面唇苍白，出冷汗，属虚症。若伴有口唇色红，胸胁胀满，少腹不能按压，为停瘀，属实症。我们推荐一个治疗产后眩晕的小针方：印堂、内关、三阴交、支沟、足三里、复溜、水泉、照海、昆仑、中府、列缺、合谷、大都、公孙、丰隆、泻溪、离沟、足临气、阴系，共19针，留针不超过15分钟，不会针刺，可以按揉。有了九泉小针略，每个人都能成为养生专家。